哎呀，你看你都胖成什么样了，还吃这么香，也不知道减减肥。这男生真过分。我有办法，来配合我。好嘞，走，我带你去减肥。放开，你抓他干什么？你不是说他胖吗？我带他去减肥。我什么时候说他胖了？你这不多管闲事吗？对，就是有些人天天多管闲事，还嫌别人胖，也不照照镜子看看自己什么样子。别人胖碍着你什么事儿了？叨叨叨，显得自己很幽默吗？哎，别管了，看他那样就知道，说了也不改。以后不要再说别人胖了，人家吃得好，他乐意。人家想减肥就减肥，不想减肥就不减，你管得着吗？你吃，你不胖，我刚刚也吃了5个。